无简单啦，因为这队是真正足强的。啊，其实我感觉对咱较好啊，因为咱两个知影因足强的，啊，咱就准备较好。其实咱这个比赛，规礼拜这个比赛上拍上好的，啊，嘛不是讲迄个张就是无感觉迄对手好，就是我感觉咱今日准备较好。因为其实我们早在还没打之前就知道他们就打得很好，因为他们也拿过很多大比赛的冠军。我觉得我们就是因为知道这件事情，所以我们都有准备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在场下就是非常专注，然后去应对他们每个发球、每个截击这样。然后我们在发球自己发球局上面也都把握得很好，然后没有就是错失过太多的机会这样。其实对，看起来今年比赛其实在下半年都打得蛮好的，我觉得。对啊，也很感谢，就是体育署跟网球协会在台湾台北内部成立一个，就是我们算我们的网球的基地，然后我们就是随时在台湾都可以，就是一起训练，然后一起就是互相的对支持对方。然后我觉得，就是我们在台湾的时候有这个基地，可以让我们很好的去加强我们的技术啊，或者是对啊，因为其实在台湾训练对我们来说还是比较好，因为毕竟我们是熟悉的环境这样。其实现在就是应该说只有开心，对啊，没有其他太多的情绪，对啊，因为待会还有一场混双四强，我觉得我还是先把心思放在待会的四强，然后希望也可以再延续双打的气势，然后再进入金牌战这样。因为这个也是亚运男双史上第一面金牌，自己有知道的人。我不知道呢，你知道？其实昨天有看到一些文章写，就是好像有已经有破之前前辈的记录，对啊。但是我觉得，昨天是想说能否再创造更好的记录，这样然后拿下金牌。啊 ，Jason 怎样了？水哦。Jason 还会拼下一次啦，哈。什么？下一次亚运。我。可能搁等三年，较退休好啊，因为看伊搁要喊我陪过一遍吧。